在元宵节过后，这个吴淑珍要先到雄检去报道，报道完之后就送台中的培德，直接送，送培德。对，那我为什么这边用虚线？因为我不确定，所以华问哈，在培德哈，目前法务部我的研判，他会把他观察一个礼拜，观察一个礼拜，会先观察，先观察一个礼拜。那这个礼拜他当时是在住在培德里面嘛，对不对？有看护啊，三班制24小时照顾吴淑珍。一个礼拜之后，我的研判吴淑珍应该会回家。嗯啊，你说只有到2月25啊，关个一个礼拜啦。那这个流程一定会走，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那个压力太大了，包括陈志忠，包括这个一边一国连线，包括那些停扁的立委，我跟大家报告，这个时间点啊，就元宵节过后，他们一定有动作，一定会把它弄成政治事件。所以对法务部、对监所的压力太大的情况之下，吴淑珍可能只关了一个礼拜就回家了。如果最后结果是关一个礼拜然后回家，你能接受吗？我是不能接受的，不能接受。那这种事情搞半天哦。哎，加点钱。那我这边讲哈，就是说，当然新哥也要帮忙了，邱毅委员也要帮忙。就是说，目前在我们各监所里面，类似像吴淑珍的，譬如截肢的啦，拿拐杖的啦，拿四脚椅的啦，坐轮椅的什么的，这样的受刑人有没有？我跟大家报告很多。比吴淑珍状况惨的有没有？那个吊点低的吊倒档的有没有？也很多。所以你说不是身体状况的问题，是政治考量，是政治问题。对，那新哥那时候怎么办？是为了政治问题，到时候一个礼拜放民众接受吗？老实讲，我也不知道怎么，我只说现在在地方上我们所听到消息了哈。地方上我们的政很清楚，说如果说吴淑珍能够不发监执行的话，马英九下去不要选。我们现在压就这样子。那如果几年？如果一个礼拜就回来了，那就我就说，马英九不要选。马主席，请马主席慎思啊！因为我们明天，我们在明天走的，真的就是这样子，就那么一句话，做干单吧。你哪时候不要都坐牢，他下去也不要选。